搜索西游记都不让看，他说你得同板块的都不让看，怕我抢了人家的饭碗，看见没？还是比较严谨的。成为丛林的一部分。全军出击！我的眼睛都带夜光呢。积木啊，积木啊！你和我都是幸存者火箭，他们永远都杀不死我们。你想要提莫的命，那就过来拿呀！哦，铁男，我什么都感觉到，兜兜兜。区区有点低呀、啊，点。信草丛刷被动，加攻速。这条是为了强尼，我们开始等待。来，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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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死了，大傻子，还跟我在那还回城，你回个屁，你回呀、啊！你不挺能装备的吗？又菜又爱装，装吧。兜兜。你不懂战争。人家没装，在我面前回城还没装，他就差点在我脑袋上面拉屎了。我给你个兜，兜，兜，哪里来个鲁鲁？哎，我就不给你。哎呀，给我砸死了！可恶啊，又遭赶客了。哎呀，真可恶啊！真是可恶！我先来个皮孩，加个黑暗封印。好人都死了，我选择生存。你怕什么？我来了，别怕，给我干他！不要费精神。兜兜。兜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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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兜舔他兜兜兜兜兜兜兜这里有眼儿兜兜兜兜兜兜兜死了，帮杰挡下扣那不行啊，帮杰挡扣我不快死了吗？我不帮他挡扣我们能三杀，帮他挡扣还有这三杀了吗？没了吧，那不能给他挡啊。谁是我的下一个靶子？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这片丛林。我的耳朵总在嗡嗡响。0.9攻速。我是仅存的斥候。哪来的三杀？双杀？没关系，他一共就俩技能，没了就没了，慢慢点他。
而且那铁男的一技能蓄力时间老长了。刚才积木说什么？把他弄起来？不对呀，他说的什么东西啊？回家。我决定先出高个子的，在这里待不了多久。先出辣死之牙，我跟着铁男单挑，我出那个大面具不行。生存并不美好。啊，就把他弄瞎。好，从里边多放几个雷，往这一隐身，成为丛林的一部分。你可能看不出来，但我面罩下的胡子已经长得很茂盛了。你一个边人别补，我往这一待。哎，我被小兵打，能不能隐身？什么让这场战斗开始的？我们尽量把每一个草丛，都给它放上雷。只是雷转。笑啊，应该这个笑不见呢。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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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致命点烟，走，踩雷，走。哎呀呀呀，要我折磨致死。把药吃了吧，整了一会儿打不过他。注意，合体，这是个童话而已。都闪现！怎么办？救命啊！都，都，啊啊哈！他居然生了！哎呀，可恶！哎呀，怎么生了呢？这铁男这个东西有点克我，他一旦给我关里去了，我外面的雷就没用了。我还得留几颗雷。自盲他，然后隐身呢？那时间不够。好人都死了，够吗？我选择生存。我觉得隐身只能等死，你觉得呢？兜兜兜兜，难受，难受。欢迎光临。兜兜
兜兜兜，你知道我虚区有多高，小伙子，挡一下毒啊！我习惯以你巅后的身份活着了。努努又来了，让他来。这波我不把努努杀了，我就不叫蓝莲汉，他中单努努啊。人真多呀！你们中的一些人将永远无法离开地震丛林。我不跟你打，那后边指定有铁男，我都不打。我笑他，我笑他。我的耳朵总在响。你别让我点，我点你三下，你就要死。我跟你说，哈哈哈。兜兜兜兜兜兜，你都打不过我，你跟我干啥呢，兄弟？你有伤害吗？我让你被动都打不出来。他们一直在寻找你的踪迹。欺负人是吧？是不欺负我？嗯，欺负我积木？我积木是那么好欺负的吗？没有人还是无辜的。蘑菇给我，给我没收了。蘑菇放雷，兜兜兜兜。高个子在这里待不了多久。攻速真快呀、啊！回家，不在这待了，我们溜了。哎呀，差一点点钱呢！给你个抽，你是不是感觉你死不了？我们已经有点无敌了，我说实话。我无处不在。我忘了是什么让这场战斗开始的。我们不仅是攻速快，法强高，嗯，而且跑的还快。体积只是累赘。2960。差点钱没甲窃魂卷呢。兜兜兜兜，拜拜。兜，哈哈哈。天生的杀手。来，兜兜兜兜兜。走呗。减盐，兜兜兜兜兜。兜儿，大波扣，努努可能要来啊！放个雷，需要纠正一下了。这红 buff 哪里来的？只是个童话而已。我给你这个地方给你撇个雷。谁来谁就踩一手，回家蓝林汉的浮屠。
外加美甲窃魂卷，还加一手法穿海，哎呦，无敌了。这红 buff 不是给我的吗？阿木木，不要被盯上！我把那些跳弹位置啊，都给他放上雷。哎，比如说这里，这里。下路拿俩助攻去，走。来，我们来杀个努努，努努，努努，为什么卡了呀？哎，怎么会卡的呢？这波呀，这波应该是客户端卡了。我们直接隐身。嗯，隐身杀奴奴，兜兜兜兜兜，奴奴死了，兜。你敢踩我雷，我没想到啊，这女警稍微有点狂妄啊。我们勾引一波啊。我的耳朵总在嗡嗡响。我想知道我在这他们能不能看见我，高地到底有没有视野。莫干辣踩雷，踩雷我就上，莫干辣踩一个，莫干辣该踩雷了，莫干辣，我这个雷放的特别精髓，正好是小兵插不着英雄能插着的位置，知道吧，正正好好，小兵是碰不掉的，小兵碰着了，不过没关系，直接把女警杀了得了，我的虚区特别的高啊。兜兜，因为刚才有小兵给卡了一下对面的小兵，我们家超级兵给对面小兵卡住了，没有这个小兵还杀不了那个女警呢。